远看见你垂泪，伸手却触碰不到你的脸。天上有流云，地上有彩蝶，我遥遥望着你笑脸和眉。其实我早已飞到你的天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走，我今生你怎么来了？我帮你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，没关系。抓多了。行了，别闹，哎，别闹。爹。镇长。你又不是秀云，啥也不会，废物一个。以后店里没你的事，少来。知道秀云小姐心急啊，我就给送去家里了。不急不急，我正好给爹送信来。爹，您的信我怕误了您的事儿，赶紧给送过来。嗯，是外县寄来的。平信。爹在平信有朋友吗？怎么会有人给您寄信来？谁借给你的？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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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会借那么一封奇怪的信给爹呢？我邢祖奶奶动不动就毙了人，还少人脑子挺威风的，遇上那两个讲情讲理的蠢孩子，我是啥劲儿也使不上了。我连两个孩子都救不了，
我囊中不配带家伙。正阳要守信，得熬三年，要等，让那兔崽子去等，我等不了了。石俊，你这么快就由平县回来了？是因为明儿堂兄在省城订购的一批凿井工具就要运到咱们镇上。我还一直担心是凿井的工具出了问题，唐先生才会叫你去的。是咱们原先决定凿井的地点改变了。改在哪儿凿井啊？咱们家跟林子间的那块空地。地点是你爹的墓地。我知道，那是爹在世时亲自选定做赵家祖坟的地方。那你为什么一定要选那儿凿井呢？是我跟另外两位工程师费了半年的光景，把沙河镇可以凿井的地势全都找遍了。哎，只有贵府，就是赵老爷子决定赵家祖宗坟地的前后，这里水质丰富，在这里凿井无疑是全镇最佳的地点。为了这口又活又生的井，石俊兄甘当不孝的罪名，连祖坟都得惊动了。难道除了爹的墓地没有其他的选择了？你比谁都了解，我已经倾赵家所有，这是孤注一掷，爹的墓必须迁走，这是唯一也是最好的选择。小的时候就记得你爹长叹，他没有能够保护好赵家祖先的古墓，被土匪劫了，他一直很自责，对不起祖先。如今你刨了你爹的墓地，你跟土匪有什么两样啊？覆巢之下无完卵，爹若想在地下有块安宁的地方，将来好和赵家子孙相聚，他一定会同意我凿井。我想到爹的墓地去走走。窦鹏根，我想单独跟爹说说话。找那个男人了，这回啊有活生生的证据，他想赖也赖不掉了。什么男人？就哎呀，咱们得换个地方说话。啊，我先去，您快来啊。
沈姑娘亲自绣的，就好像她预先知道一样，有心留下的证据。那这手绢呢，是旧的发黄，不过这赵字可再清楚不过了。您说，这沈星词前加上个赵字，不就明白了他已经姓了赵？那就这样，咱们就把全镇子姓赵的男人全都集合起来，这关门打狗，一个也跑不了。赵沈星词，即使是今生找不到水月，也改变不了我赵沈星词的决心。我绝不会辜负赵沈星词这四个字，我绝不会辜负赵沈星词这四个字。生是赵家人，死是赵家贵。包老爷子，沈姑娘生前没来得及光明正大的姓赵，这死后20年，说啥也得给他争个赵沈星词的牌位。我现在就去请镇长，把那个缩头的孬种给揪出来。徐嫂子，赵爷，赵，我忘了，赵爷，您也姓赵，当然您不算在内。少爷，您干嘛跪下呢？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包老爷在上，在下赵时俊，恳请将赵字还给沉冤了20年的沈信子。我也不知道是哪个姓赵的王八羔子干的好事情，怎么能算在赵爷您的身上呢？还要您跪着替他认罪？哎，起来，起来呀、啊！那个缩头孬鬼，20年都不敢认账的王八羔子，就是我，赵时俊。啊！我就是秀云的爹。心慈，到死没敢露面的贼男人是？那个驴肝狗肺，20年都不敢认秀云的爹是？是你！我叫了一辈子的活菩萨，居然是一个逼着人民的禽兽！开枪吧！比起这20年来生不如死的折磨，这一枪算得了什么？我日夜盼着跟心慈团聚，终于等到了。沈姑娘，今天我替你报仇！怎么想杀人灭口啊？时俊若是有心想掩盖罪行，为什么我这个被他背叛的妻子却一直未被灭口？心慈和时俊相识在我跟他成亲之前，为了救沙河镇，
沈姑娘寻来的那晚，正是我和沈俊成婚的日子。邢嫂子，你应该比谁都清楚，心慈生前有怨过这个她深爱的男人吗？为了水源牺牲一切，连赵家的祖坟都因为凿井而被铲平的赵时俊，是应该站在这儿受审还是受表扬？你自己决定吧。时候，请你再多开一枪，让我跟他一起走。秀云信不信得过你，由他自己决定。明天这个时候，我会带着全镇的人来这儿。你就当着包老爷子的面，自己说给秀云听吧。水就泼这儿吧。谢谢。他好多了吧？嗯，已经可以坐起来了。再等等，准可以下地走路了。秀云，少奶奶，往后我就不会再逼你跟我见面。要是你不愿意跟我说话，咱们以后遇着，你大可以不理睬我。可是，我绝不会离开梁家，即使分不了你的苦。可是，只要每天还能看你一眼，梁家上下再怎么整我，我也忍得过这三年。三年期限到了。要是他还是老样子，我就非带你走不可，任谁也拦不了。三年，就算报恩也够了，你还不肯答应我？我打死你！娘，练马就练马，干嘛恨得咬牙切齿啊？好像有人欠着你二十几年债没还似的。我毙了你！娘。这不是赵爷的赵字吗？我就是认错了的赵字儿。连赵字也看错？娘不是从小就教我，赵大叔是咱们镇上的大恩人，要我一辈子记得赵大叔的名字叫赵时俊吗？
起，你只当你娘的嘴是粪坑，每一句话都是屎，都是屁。娘，可是赵大叔这几十年为沙河镇所做的事，可全是情，全是义。要我把他当成屎，当成屁，那我还算是人吗？你懂个屁呀、啊！如果他曾经负了一个好女人呢？娘，那准是有不得已的苦衷。就算天底下所有的人都负了赵大叔，赵大叔也绝不会负任何人的。娘，您想，赵大叔变卖了所有的家当，包括赵家老宅子，就连赵老爷子的墓地也被人刨了，只为了咱们子子孙孙能不依靠青湖，有自己的水源呢。娘，赵大叔才是真正顶天立地的男子汉呐！慢点，慢点。娘今天好多了。来，坐，娘。干嘛啊？你是不是有好多话要问娘？娘早就该回来了。来，喝水。娘当初走就没打算着回来。娘要知道爹被人害了，还给栽了个贼子，娘早就该跟这个血口喷人的禽兽对峙。干儿，万大全，我就是怕我的耿儿性子烈，才亲自跟他一道来跟你清算这笔账的。大妹子，我也满脑子纳闷不解啊，你尽管说。那年大年夜，李虎决心带着怀有身孕的我逃离万家庄。我们过了一年东躲西藏的日子。李虎想到山上找片树林子，靠种庄稼为生。没想到，才出门半个月，他就负伤逃了回来。临死前，他只嘱咐我要改了他的名姓，带着耿儿逃走。大妹子，万大全，是不是你亲手谋害了你的白娃兄弟，害得我们母子成了孤儿寡母？亲口问你这句话，已经等了四十多年了。去，快来，林德明，等着！你不要插手，你只要说明白，四十年前，你亲口对我说是李虎撬了我的钱箱，带着老婆跑了，那是怎么回事？林德明，你先放开我大哥，我自会给你说明白的。你再不说，你可就没机会了。那天晚上，我的确看到一个人由大哥的屋里窜出，我正想喝阻他，他撞到我以后就跑了。奔到大哥的屋里，发现钱箱空了，我赶紧到大厅去通报。万安也发现了，看到李虎正和老嫂子偷了马，已经逃出了寨子。我可以向前起誓呀，那天全寨子的弟兄都在大厅玩牌，只有李虎兄醉了回房歇着，所以大哥让我到房里去拿赏钱时，撞见的那个人除了是装醉的李虎还能是谁？还有你血口喷人，我跟大哥一辈子，我缺啥大哥赏了我。要大哥的钱，我要大哥的钱干啥？我连寨子都没卖出过，
奎安不会偷我的钱。李虎要是偷了你的钱，他能靠打石子做粗活养活老婆孩子。李虎死了以后，我和耿儿能过着那种喝米汤住破庙的苦日子吗？我信得过你大妹子的话。可是那人的声量像极了李虎兄啊。跟李虎身影相等的还会有别人吗？要了，赵拓。对，就是他，是赵拓。大哥，我想起来了，那天赵拓也没玩牌，他在屋里陪着他坐月子的老婆，绝错不了。会是他？怎么就不会呢？大哥，你想想，赵拓一直对你不满啊，一直想离开寨子，所以他没搞到钱，带着老婆孩子到沙河镇去喝西北风啊。沙河镇？赵拓跟赵石俊是啥关系？赵石俊就是赵拓的儿子。秀云，你怎么一个人来？邢大娘。邢大娘让我先来，正好我也有话想问大伯。或许我应该在其他人都来之前主动先告诉你。大伯知道我要问什么。我娘偷人，和李大叔杀了我娘，两者有关吗？我早料到，就连大伯也不肯对我说真话，所以那天李大叔当着我的面承认杀了我娘，我却没有来追问大伯。我也明白为什么大伯不肯将我娘死的真相告诉我，因为奶娘说过，外公在世的时候交代镇上每一个人都不让提起我娘惨死的真相，怕我受不了。大伯，为什么我娘会有那么悲惨的下场？你娘勇敢又坚强，一生只爱一个男人，受尽了屈辱和痛苦，只因为她爱的人值得她牺牲一切。她生为你爹，死更为你爹，生前绝不叫苦，此时更是笑着在你爹怀里咽气。有这样的爹娘，你应该以他俩为荣，
再多的闲言闲语，你都当时那些人多生了一个屁眼，说的全是屁话。那我娘死了，我爹呢？他还活着吗？他也是我们沙河镇的人吗？大伯，我求求你了，请你老老实实的告诉我。秀云，我求。赵爷就是你爹娘生前最好的见证人。你爹娘临终前托付赵爷，要像亲爹似的疼你、照顾你，直到你找到美满的归宿。守信的人比亲爹还要疼我。可是大伯心里很遗憾，你嫁给玉坤。我问心无愧，对得起梁家所有的人，我觉得自己很幸福，这也就是最美满的归宿。秀云啊，大娘叫你来就是要告诉你，以后啊，甭再追究你爹的事儿了。眼面前，你已经有一个最好的爹了，不是吗？我要回去照顾玉坤了，我先走了。你烧不掉的，他绣的字早刻在我心中，留着他吧，等以后要定我罪的时候，他是最好的证据。赵爷，我就是那多长了个屁眼儿、满嘴乱放屁的混球，我真是鬼迷心窍，才会连赵爷都信不过了。都怪我，李耿明那么恨沙河镇，就因为他也不信赵爷。我明天就去万家庄找那兔崽子，他要是再不信赵爷，就连我也一块杀了好了。不能承认你娘，你是我心里的罪痛，如今不能跟你相认，更叫爹痛不欲生。你这是何苦啊？为了提醒自己不能跟他们母女相认的痛苦，比这更痛千倍万倍。你去哪儿？我见他们母女的，也许还不了，至少我应该把这片属于你和心慈母女的小天地还给你们。我不能再霸占你对心慈仅有的回忆。难怪你一直都不愿意跟我一起来这儿，原来你怕打扰我和心慈在这里相会。你和心慈总是成全对方，从来都没有自私地为自己争夺过什么，反倒是我能给你们的太少。你为沙河镇都会付出一切，又怎么会少跟我跟心慈呢？
井的机器就一寸一寸往下挖了，你和秀明相认的日子也一天一天近了。秀云比新慈更坚强，更有主张，他不会轻易离开梁家，所以我已经立下了另外一个计划，希望新慈能帮我把咱们的女儿尽快从梁家解救出来。抓好了，你稍等。秀竹，哎，你们姑爷好吗？每回给赵嫂子抓药都是她亲自来呀。姑爷这几天有远客，忙得连睡觉的功夫都没有。远客从外省来的？嗯，姑爷跟这些客人关在书房一谈就是整宿不合眼，连晌午饭和晚饭都是送进屋里去吃的。那一定是谈什么机要的大事了吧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那几个客人都是打平县来的。嗯，没错，我还问过福星，平县在哪儿呢？这么巧，也是平县。哎，好像镇长也收过平县的信。给杨会长收拾好一间客房，杨会长在咱们家做客几天，记着要好好的伺候。是。嗯，杨会长啊，每回来都给内人和千惠烧这么多贵重礼物。哎哎，小意思小意思，我已经私下严惩了那帮肇事的家伙，现在军部也下令收押他们，因为他们都是军团的人。谢谢杨会长费心，秉公处理啊！一定要为玉坤少爷讨回公道。对了，玉坤少爷的伤疗养得怎么样了？哎，这辈子他可摊定了。哎呀，这次祸呀，都是咱们杨家集团人惹的，所以我对镇长和玉坤少爷实在是很抱愧。我想玉坤少爷疗伤的花费我愿意全部承担。你是说？我也明白，玉坤少爷是梁家的独子，又是您后半生的依靠，既然是我的责任，我愿替玉坤少爷孝敬您。你的意思是跟千惠小姐成亲做您伴子啊？为了秀云小姐跟玉坤少爷的亲事，我在柳营长面前是说尽了好话。这个人军旅出身，混起来啊跟打伤玉坤少爷那帮家伙一样没理性，二尺半的老虎皮穿在身上，谁都得让他几分呢。好在他多少还得卖我这连庄会长的面子。梁镇长，要是咱们再结成了亲家，我看梁镇长尽可高枕无忧了。这次咱要说定了，我打算月内就完。梁镇长放心，一切我都会安排得妥妥当当。镇阳，紧张呀。哎哎哎，别闹了，给我给我妈，哎呀，就给我，别闹了，给我，哎，这样这样这样
娘，你再不娶我就来不及了。姑奶奶，我跟刘大叔住同一个房，他就快回来了。老刘啊，我早就叫马明派他出去了，这个房间现在就只剩咱们俩了。别闹了，你再发酒疯我叫人抬你出去了。叫人？你就这点胆你自己不敢抬我出去啊？正阳，爹正跟他的准女婿谈买卖，他要把我给卖了。你怎么这么狠心啊？你怎么可以见死不救啊？我现在答应你，往后你会恨我，那比不救你更糟。说不定你娶了我之后你根本就不会后悔。不可能，我准会后悔，因为我的心意已定，到死也不会更改。别再喝了，我喝死醉死了，这个家有谁关心我，谁心疼我？我，你要是心疼我，你就替我喝，你喝啊，快点！哼，你要是喝不完，我就喝。后山谷转弯口，不见不散。马明，啊，这封信不是用寄的，是谁送来的？我不知道。我今天早上来开张的时候，就看见信躺在门缝里。
永昌兄，